各位朋友，今天咱们聊聊《金瓶梅》里的5句老话。这些话诞生在几百年前，可你细品，字字都扎在现代人的心坎上，就像一把锋利的手术刀，抛开了生活的真实样子。不如意事常八九，可于人言无二三。这话简直是当代人的精神写照。我们每天刷朋友圈，看到的都是精致下午茶、环球旅行照，可关上手机，谁不是在房贷、KPI、育儿焦虑里打转？前阵子我有个朋友在互联网大厂里连续加班3个月，好不容易项目上线，却因公司裁员丢了饭碗。他说那段时间给家人打电话永远都是我挺好的，和朋友聚会也只敢聊电影、美食，那些深夜崩溃的时刻，只能一个人在车里默默消化。心理学有个词叫情绪孤岛，说的就是这种状态。我们明明生活在社交网络最发达的时代，却越来越找不到能倾诉的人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成年人的世界早已默认报喜不报忧才是生存法则，但真正的情绪是需要被理解的。如果你身边有那个可以倾听你讲那2、3件事的人，请珍惜，那是你的福气，不是每个人都有。这句话也是在给我们做心理按摩。每个人都有很多糟心事，不用过于焦虑。我们再看，前车倒了千千辆，后车到了亦如然。这话说的是人性里的执拗，也是现代人身上最常见的一种明知不可为而为之。你知道炒股有风险，还想搏一搏；你知道熬夜伤身，还是刷视频刷到3点；你看了那么多情感失败的例子，还是要对渣男改邪归正抱着幻想。别人翻车是愚蠢，我不会。我们都太容易高估了自己，可现实往往是你没什么特别，你犯的错前人都犯过，只是你还没有撞墙。所以如果能学会吸取别人的教训，不是认怂，是清醒。这让我想起股神巴菲特的那句名言：别人恐惧时我贪婪，别人贪婪时我恐惧。在信息爆炸的时代，保持独立思考比任何时候都重要。金逢火炼方知色，人与才交便见心。这话放在今天的职场和生意场上，简直精准到可怕。我认识一位做电商的老板，创业初期和发小合伙，说好了共进退，可公司盈利后，2个人因为股权分配闹上法庭。发小在法庭上拿出了各种聊天记录，把曾经的兄弟情谊撕得粉碎。这让我想起了罗振宇在跨年演讲里说的：商业的本质是信任，而信任的建立需要经历考验。无论是合伙创业还是日常借贷，钱就像一面照妖镜，能照出人性最真实的模样。你可以看透这个世界，但不要用仇恨的眼光去看每一个人。重要的是，不要轻易考验别人，也要尽量让自己在面对利益时能配得上朋友这2个字。花枝叶下犹常赤，人心怎保不怀毒。这话放在人际关系里特别值得深思。你有没有过这种经历？某个同事天天跟你吐槽领导，你以为找到了同盟，结果转头他就在领导面前打你的小报告。你好心帮朋友介绍工作，结果对方抢了你的客户资源。但这不是让我们对人性彻底失望，而是提醒你别太天真。我们从小被教导要善良、信任，可长大后你就会发现，职场上有人笑着背后捅你一刀，生活中有人借着你温柔的样子骗你时间、感情、金钱。不是你做的不够好，而是你碰到的人没那么单纯。防人之心不可无，不是让你处处设防，而是让你要学会不要把自己的善意毫无保留地
给出去，学会设边界，不是冷漠，是自保。最后这句“一朝马死黄金尽，亲者如同陌路人”，这句最扎心。你有钱有地位时，身边围的人很多，可一旦失势破产，甚至病倒在床上，曾经热络的关系瞬间冷清。你想起朋友圈的那个每年生日准时祝福的人，突然3年都没有动静了。你在某个群里说了最近有点难，居然没有一个人回你。人性如此，不是你不够好，而是人往往只对有用的人上心。这听着冷血，但恰恰是为什么我们要把自己的核心关系圈维持好。那些在你失意时还会陪你聊天、拉你一把的人，才是真正值得花时间的人。而你自己也要试着成为这样的朋友，这样的人。不多，但世界会暖一些。这5句话说透了人生的无奈与真相，但也藏着处世的智慧。面对不如意，我们不必强撑，遇到风口要保持清醒。与人交往，懂得保护自己，就算经历世态炎凉，也要相信人间有真情。毕竟生活就像一场修行。这些话就像古人留给我们的通关秘籍，读懂了也就活得通透了。如果你喜欢这类内容，欢迎留言分享你的感受，也欢迎点个关注。